点，两位嫂子说来吃饭。喂 ，Hello， 我下午要过来找你哦。找我干嘛了？找你看一下你们的店如何。我们店怎么样也不关你事，不用来了。哇，好酷啊，春哥，好 man 啊！喂，喂，我今晚冇饭食喎。好，你尽管来吧。可是你几点来啊？我想晚啲啊。那五点来吧。OK。OK， 拜。拜。那就 OK 了。现在有两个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。哈哈哈哈张俊霖，我数到三，开门。Hello，Hello， 谁踢啊？那谁查的？做店长有工资吗？我就知道会这样，擦你鼻子，吃光他。很难吗？小菜单？你看你讲话都连看都不敢看我。还有什么不满呢？没有不满啊。嫂子们到来就当大排档，虎虎生威。走。哎 ，sorry， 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哎，说钱呢还不走啊？虎虎，我记得我现在看到五个骗子，好可怕！你愿意骗我吗？老公，你看着我的眼睛。我还是换个位置。只是我们三个好多余。脱了不就行了吗？大卫，这个衫就咁湿晒啊！没事，我只是做湿多屎。好，哎，要不要接两下？嗯，我们可以去喂鱼啊，老公。对，可以吗？这样，不错。那我先帮你洗一下。不用，我来洗。你去聊天。老公靓汤。我们像不像在饰演一对那个开店的夫妻，饰演一个厨师？老公啊！哇，不同的大碗仔来了！大碗仔来了！大碗仔了！欢迎，你好。本来邀请了一些回头客。想问问他们感觉怎么样？我们是店长，结果没找到机会。今天的店长是我跟彩儿，先给你们介绍一下啊。今天这个是我们的店长。我们今天的那个菜单呢，主要是有我们的豆腐鱼西洋菜汤、养颜炭烧生蚝、蒜蓉蒸圣子、新鲜。哎，我没跟你们讲是不是？大家一起听一下好不好？今天生意比较好，今天因为你们是回头客，原价550的一个套餐168，我们一路发，好不好？一路发呀！两位嫂子不但天上丽质，还是天上店长。第二轮的客人来了，大王子来啊 ！Surprise， 刚聊到一轮 ，Very surprise。菜单来了，来了。是几号桌？我们是几号桌？我不知道，我们不知道。OK，CCTV。一鞠躬。我想要一个拥抱。活泼外向，热情大方，所有人都会被他们的阳光感染到。四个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那你先加三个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，好。谢谢亮亮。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，真的，这人比电视还大。谢谢。对，嗓门真的够大啊，亮亮。你才好漂亮，好漂亮。真人比上镜要漂亮很多。是。他们兼顾迎宾。来了，欢迎。讨糖。鼓掌。要查吗？周颖，好朋友们可以买单就先买单吧，否则以我的智商就忘了。钱不够。安保清洁。快啲入嘴洗碗啊，店长。反正他们出入厅堂，我们负责厨房。
哇，换陈三，换谁？我现在来五分了啊！啊啊！什么？有冇事啊，老公？没事，好线啊！好线啊，小心啲啊！我知啊，但系你点跌啊？冇跌到，个头冇跌啊！一流血这样子，喂，咁我哋啲料够唔够噶？咦，蒜蓉我唔够喎，好似。喂，我要大量细碟啊，摆好嗰啲细碟啊，睇下旁我睇下有冇啊。几多个？越多越好。哇，我的头大了。今天的客流量达到峰值，今天收入也稳步增长。他数钱数的已经不得了了。哎，记住了吗？啊，每个人加了多一个生蚝。谁？他忘了。哎呀，给陈小春的老婆管账真的不行哎。只是有句话不知道当讲不当讲，真的，耳朵有点麻。你要拿出来分呢？对啊。昨天成本多少？昨天的关我们什么事啊？昨天你们还没入股嘛，怎么能分呢？那我为什么要扣你昨天的成本呢？我辛苦了一天，我要扣你昨天的成本。那你昨天赚的钱怎么不分我呢？我觉得我们是不会合作下去的了。家庭斗分的，家庭斗分，我们先下去吧。大家都别走，一个都别走，一个都别走。你们不要以为你们没有责任啊！我觉得我们去开另外的节目。大湾仔大嫂的夜。生活就是这样，琐琐碎碎，但也有滋有味。钱绝对不是最重要的。我们卖的，你知道我们卖的是什么吗，老婆？爱是人情味啊。OK， 非常有人情味。对，虽然你嘴巴很辣，可是我的你的心还是很善良的。摇掌心。好了，够了，太吵了，哈，停。